这应该是最大的一个准备。心里很大的挣扎吗？对，把我从一个中国人要演一个日本军人，然后要说很多的日文的台词，要背很多的日文台词，要学日本的一种心理方式，要完全生活中感觉上就要像一个日本人。对。然后这对于我来说是以前从来不可能也是没有的事情，但是要在这个电影里面完成，所以我觉得对于我来说是一个很新鲜，也是一个很挑战很刺激的事情。拍出嚟亦很有說服力，咁就講到咧，黃曉明要做一位日軍啦，真係好多準備嘅功夫，要講日文，你都要咧由自己一個好人變成一個壞人，咁一陣間大家亦都要欣賞一下。